入围第96届奥斯卡金像奖最佳纪录短片的《金门》，是继2001年《卧虎藏龙》夺得最佳外语片后再度问鼎奥斯卡的台湾影视作品。周五，导演江松常与制作团队，包括监制蒋显斌和陈玲珍等人，出席由驻洛杉矶台北经文处台湾书院举办的记者见面会。入围非常非常开心啊、有点惊讶，当然就是在这个行业已经做了二十几年了，有这个认同，当对我来说是一个就是很棒的一件事情，一定会提到，希望就是大家能给台湾更多的关注。我也希望能够通过这个片，能够让国际上更认识我们，就是说对于一个台湾的一个故事，我们希望它传播的更远。希望大家能够更深刻的去理解，普通的这个老百姓的生活是什么样子，生活在一个特别的地方，然后他所面临的挑战。这部片子其实你可以看到很多的是挣扎跟复杂，就是他把复杂的事情用一个温柔的视角把它讲出来。导演分享，近来也收到来自韩国和古巴的观众反馈，透过镜头可以完全理解他人的历史。男士有去过金门当过兵，所以不见得是一个很新奇的东西。可是也有人跟我们说，就是他们很开心能有让世界上看到这一块的台湾故事。在美国待了约30年的江松常与制作团队都乐见台湾受到越来越多关注，尤其是最近这几年有 更多看到各种各样的类型的台湾人出现，觉得就是为台湾而傲 的人站出来，这个我觉得是一个台湾社会的一个很大的进步。他表示，进入奥斯卡最后五强是对自己从业努力的最大肯定，他也计划接下来在台湾拍摄更多作品。我最有兴趣的是人跟人的感受，跟人民老百姓们的生活在台湾的一些体验，我希望能想个办法把这些感觉能跟外面分享。长约19分钟的《金门》以导演第一人称视角呈现地处台湾及中国之间的金门的特殊之处，并透过游客和当地居民日常生活，以及江松常父亲当兵的回忆，探讨岛上不安的和平，反思台湾、金门与中国间的关系及矛盾情感。他希望以金门作为起点，把台湾故事说给世界听，让更多人看见台湾。新唐人电视台记者郭约希、刘杰，洛杉矶采访报道。